妈妈，妈妈，什么是木偶脸呀、啊？木偶脸通常是左右脸都有三条皱纹，相互对称的，额头的纹路啊又粗又饱满。你以后可一定要有这样标准的美人脸呀，宝贝。 宋义二四二零幺，艺在一个异世界空间里，有一个实力强大的 WWW 公司。在他的宣扬下，人们对美的标准变成了单一的，以木偶脸为美。 王姨的儿子条件特别好，你这孩子这么犟呢？一点都不听话，我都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你就听妈一句劝，去那美容院试试，我都给你联系好了。要不然你这样以后……妈，你又来了，你能不能别管我了？我都多大人了，又不是三岁小孩了。唉，年纪也不小了，也不知道抓紧长皱纹。 现家都结婚生孩子了，你都没没事儿喜欢你。妈，这都是为了你。妈，我的人生不需要参考别人。至于没有人能成为我的标准，好吗？再说了，想怎么活是我自己的选择，跟任何人都没有关系。妈，都是为了你好。我不想跟你说了。当然是您，您拥有世界上最标准的木偶脸，只有这一种美。才

近日有诸多不法分子以科研人员的名义，在本市秘密研制并贩卖抗皱药品，通过各种手段进行违法活动，破坏本市各增重机构的正常秩序，损害爱美人士权益。望广大群众积极提供线索。 这都是为了你好。宋毅，number 二四六零幺，一 no. 1, 需要增重美容。本台最新报道。 又有一名女性因抵抗治疗被其母亲举报送入中心治疗，这已经是本周发生的第三起来自家人举报的事件。希望广大群众能自觉接受检查，积极配合治疗。宋义，宋义，二四六零幺。